大家好，现在多伦多已经完全的进入了夏天，可以坐在户外给大家录视频了。今天呢，想带大家看一下我最近新开的2颗石斛兰。这2颗石斛兰呢，在3月份的时候来到我家，当时呢，它们是挂满了新开的花朵。大概1个多月之后呢，它们的花朵凋谢了，也就是说，大概4月份的时候，它们休息了1个月之后，又开始长新的花苞了，这让我非常的惊喜，有一种开花不断的感觉。就让我们来分别看一下它们吧。首先呢，这是一颗黑毛，它的名字呢叫做 Christy Dawn。这一颗呢，之前也是给大家做过介绍的，但在那个视频里面呢，这个黑毛的花朵呢，那个时候是马上要凋谢了，所以呢，并不是非常的漂亮。那么这2朵呢，是它最近新开的。不过呢，稍微有一点点可惜的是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萼片有一点点被烤焦的感觉，就是因为我放在阳光房里面一个阳光比较充沛的地方，所以呢，它们的这个花在开之前呢，就稍微有一点点被晒伤的感觉了，有一点点可惜。它整体的样子呢，还是非常的好看的，是那种带一丁点绿色的苹果绿的这样的一个萼片和花瓣。它的唇斑呢是这种黄色的，中心是这种橘红的，非常的明艳，很讨喜的颜色。它有淡淡的香味，还是非常好闻的。如果它的萼片没有被太阳灼伤的话呢，那么它会更加的美，稍微有一点点的可惜。大家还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还有一个新的花苞，马上就要开放了。那么这一个花苞看上去状况就非常的好，没有被太阳晒伤的这样的一个迹象。这一盆石斛呢，它长出了2个新芽，大概也就花了有2个月的时间吧。这个长一点的呢，大概长了2个月，这个小的呢只长了1个月。它们底下呢都分别又长出了新根，这个大一点的呢，下面也是看长出非常多的新根。那么这一盆呢，我现在还没有给它们换盆，因为我捏一下它这个盆的感觉呢，它底下的根并没有说长得非常满，所以我暂时还不打算给它们换盆。因为石斛兰呢，我提到过非常多次，它们喜欢非常非常小的盆子，所以在我没有感觉到它的根已经长得很挤的时候，我是不会给它换盆的。而且呢，它们现在这个长势呢是非常好的，叶片也很光亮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它的根系呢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，也就懒得去打开来看了，就这样吧。接下来再来看一下我这一盆非常喜欢的春鸟，之前也是介绍过它的。它最独特的地方呢，是在于它的这一个开花的地方本来是长的是一个高芽，结果呢，那段时间温度突然降低，倒春寒，所以导致它这个高芽呢，马上变为了花芽。但是高芽的底部根部这个地方呢，还在长新根，所以非常非常的奇特，感觉它像是一个非常迷你的高芽，还没长大又开出了花的这种感觉，非常有意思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花朵吧。它的花朵呢，非常的有仙气，是那种带有一点半透明感觉的淡淡的鹅黄色，非常非常好看。而且它的味道非常的好闻，它是哈密瓜的香味，很甜很甜的香味，很淡，非常宜人。它这一次呢，就是新开了2朵花，不过它能够在短时间内复花，我已经是相当的满意了。看一下它的底部，也是冒出了2个新芽。这个芽呢，大一点的呢，也是在它第一波花之后长的，大概2个多月吧。这有个小的，长了1个多月，很可爱。这个春鸟石斛呢，我发现它的杆子明显比其他的石斛都要细。它的新芽呢，长出来也是如此，它的这个底部非常非常的细，可能这是它的一个特点吧。
我看它的长势也是非常的不错的，所以我也是暂时不会给它去换盆。说到石斛呢，想在这里再提一句关于石斛的休眠。有的石斛呢是会进行休眠的，我觉得我这2棵呢应该不是那种会休眠的石斛，因为在它们的花谢了之后呢，它们并没有停止生长，反而在长新的芽，还在长新的花苞。有一点呢是辨别它会不会休眠的很关键的因素，就是我们要看它的叶片会不会全部掉光。这对于所有植物来说都是这样的。当植物想要进入休眠期的时候，它的叶片是一定会自主的掉光的，这样它们就没有叶片进行光合作用，也没有蒸腾作用，这样植物才是会进入一个完全停止生长的阶段。这个时候才是不需要水分的。只要它但凡还留有一个叶片，那么就说明它的叶片还是在进行光合作用，还是需要水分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大家就不能停止浇水。如果说你的石斛会休眠，那么它一定是所有的叶片都会自主的掉落掉光，然后这个时候你可以开始给它控水了。好啦，本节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喜欢的朋友请给我点赞，想和我一起学习更多养兰知识的朋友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